大家好，我是大二学生小鹿，这是我的爸爸，浙江省桐乡市人，诚信大于生命，我当着爸爸的面，我发誓接下来说的都是真的。去年我爸爸带领村民集资生产了50万瓶六生态抗皱面霜，准备来年出口到国外，结果今年由于特殊原因，所有的面霜都不能出口了。看着农民伯伯和爸爸每天憔悴的神态，我真的好心痛，真的好想帮帮他们。于是我尝试借助互联网的力量，您帮我清库存，我把好的产品带给您。我们的面霜都是采用植物萃取，安全不刺激。我手上拿的这款面霜跟您去美容院花388做的面部护理一模一样。如果您有抬头纹、法令纹、颈纹，皮肤粗糙暗黄，那您看到这个视频真的有救了。每天晚上睡前涂上这款面霜，不用清洗直接睡，用完皮肤白嫩光滑又好闻，孕妇宝妈全家都可以放心使用。老铁，如果您正好有抬头纹、法令纹、大眼袋、皮肤粗糙发黄的烦恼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链接购买，收到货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无论您是否下单，我都替农民伯伯感谢老铁的支持。眼袋内沟法令纹，皮肤松弛下垂，没眼袋没内沟没法令纹，皮肤紧致上扬。最后一批，老板含泪清仓，仅剩一批，仅剩一批，给朋友们送福利了。29.9元四瓶，29.9元四瓶，这次千万不要错过29.9元四瓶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专做六胜肽抗皱面霜的工厂老板，不想看的朋友可以直接划走了，我就是这么自信，是因为我卖的这款抗皱面霜货真价实，而且更便宜，售出至今收获一致好评。满脸皱纹的人千万别买，因为我怕你用了变得比我更年轻。我现在把话放这儿，但凡有一个人用了我家的抗皱面霜没效果不好用的，我赔，当场退全款，邮费我们包。对我们自己的产品就是这么自信，比去美容院花高价做的去皱护理还要好用的抗皱产品。最近看到很多朋友留言说，你们家的六胜肽抗皱面霜是不是跟视频里的一样，真的好用吗？真的是纯植物提取吗？老铁们放一万个心，我们的面霜都是采用天然灵芝和芦荟生产而成。如果您收到的面霜跟视频里的不一样，没有改善皱纹，不是植物提取的，您都可以给我退回来。我们保证视频里是什么质量，您收到的就是什么质量。采用天然灵芝和芦荟生产而成，做了十几年的护肤产品了，不做一次充好滥竽充数的事情。快把你家的面霜都扔了吧，现在有钱人都在用这款六胜肽抗皱面霜。有皱纹的人千万不要用，我怕你用了朋友都不认识你。不管男人女人，过了30岁脸部出现皱纹，肌肤松弛，别再去美容院浪费钱了，试试这个。不管你是皱纹、法令纹还是颈纹，改善暗沉肤色，令肌肤水嫩有光泽，好不好用试过才知道。工厂直接发货，您只需轻点下方链接，就有专人送货上门。这个下方链接是厂家的供货链接，我们郑重承诺，质量保证。您买贵了包退，不好用包退，心情不好也包退。喜欢的评论区打出喜欢二字，点击查看详情，输入收货地址，就有帅帅的顺丰小哥直接把宝贝送到您家。